们先安静我们的心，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在这荣耀的主日早晨，召聚我们进入你的殿中，得以安静在你的面前，敬拜你的圣名。主啊，愿你洁净我们的心，除去一切的忧虑与重担，使我们专注于你，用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你。愿圣灵此刻运行在我们当中，开我们的眼，开我们的耳，使我们能听见你的声音，感受你的同在。主啊，愿今天的敬拜、诗歌、祷告与信息都成为献给你的馨香之祭，求你悦纳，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们。弟兄姐妹平安，请起立，我们开始今天的敬拜。如果你的身体会不舒服，或者是不适合久站，随时都可以坐下哦。现在我们站立在神的面前，用我们的身心灵来敬拜神。我来到你面前，全心向你呈现，耶稣，你是如此爱我，我单单属于你，我来到你面前，全心向你呈现，耶稣，你是如此爱我，我单单属于你。主，我在这里献上我的心，生命的一切完全献给你，因为我并没有财宝和金银能够献给你，唯有我的心，我唯一祷告，唯一的呼求，是你能悦纳我献上的全所有，愿我这一生成为你器皿，来完成你旨意。我来到你面前，全心向你呈现，耶稣，你是如此爱我，我单单属于你。主，我在这里献上我的心，生命的一切完全献给你，因为我并没有财宝和金
要大大张口，我就给你大大充满。我们一起来开口，向神来倾心吐意。我们一起，不管你要用歌唱的，或者是让祷告的方式，我们一起来敬拜神。亲爱的主啊，我们感谢你，主啊，因为你的恩典实在够我们用，甚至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主啊，在顺利的时候，我们感谢你；在困难的时候，我们也要来敬拜你，因为你永远不改变。主啊，我们渴慕更多的认识你，求圣灵来浇灌我们，让我们的心再次被你的爱点燃。如果我们冷落了，主啊，求你点燃爱火；如果我们软弱了，求你重新坚固。我们愿意降服。主啊，谢谢你的同在，求你触摸我们，医治我们，恢复我们，愿这喜乐平安留在我们的心里，让我们带来你的爱进到我们的生命当中的每一天。主啊，我们感谢你，这样祷告奉靠耶稣的名求，阿们。这里献上我的心，生命的一切完全献给你，因为我并没有财宝和金银能够献给你，唯有我的心。我们一起来读诗篇118篇第1节，请你们要称谢耶和华，因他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14到15节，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是我的诗歌，他也成了我的拯救。在义人的帐篷里有欢呼拯救的声音，耶和华的右手施展大能。我们一起来全心来赞美。发出声音来赞美你，因为你本为善，主啊，你配得极大的荣耀。全心赞美，进入你的院，全心颂赞，献上为祭，是最纯的果子。在你里面一无挂虑，喜乐满溢，常常感谢，不住祷告，盼望在于你。全心赞
赞美归给上帝。诗篇第27篇第6节说：现在我得以昂首，高过四面的仇敌。我要在他的帐幕里欢然献祭，我要唱诗歌，歌颂耶和华。我们得以昂首，高过四面的仇敌，乃是因为君王就在这里。哈利
面前献上我们的赞美，因为你是配得一切赞美坐在宝座上的那位君王。神啊，愿你的荣耀就从你的宝座彰显出来，让我们今天每一个来到你面前的弟兄姐妹都可以看见你发出那荣耀的光，而且那荣耀的光要照亮在我们每一个人的内心当中，让我们每一个人因着来亲近你、接近你的宝座，我们就要领受从你而来的恩典。神啊，我们真的将我们自己献上，如同活祭一般，献在宝座前，献给你。愿神你悦纳我们在你面前所摆上的一切，不论是我们的敬拜、我们的赞美、我们的祷告，甚至是我们的全心全人。愿神你来喜悦我们，愿神你来带领我们，让我们所摆上的、我们所献上的，成为馨香的祭在你的面前。神啊，愿今早成为一个荣耀的敬拜，今早成为一个你恩典充满的敬拜，带领我们，让我们在今早领受从你而来属天的喜乐、属天的平安、属天的力量。感谢你，这时候我们要用主你所教导我们的祷告文，我们一起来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大家请坐。今天的主日礼拜，也同样是我们的松年主日。那在第一堂礼拜的时候，我们这个松年的长辈们，他们在整堂礼拜有参与在不同的服事，但在第二堂礼拜当中，他们等一下会用他们的歌声，用赞美来带领我们一起敬拜我们的神。我们也会邀请松年的会长来跟我们分享在这个松年的整个服事跟他们参与，我们可以一起来关心跟带导的部分。所以愿上帝赐福我们，让我们透过不同的世代，都可以一同来敬拜我们的神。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恭颂上帝的话，圣经以弗所书20到24章，第4章20到24节，请我们一起念。但是你们从基督所学的却不是这样，你们无疑听过他的事，做了他的门徒，学到在耶稣里才有这真理。那么你们要承担使你们生活在腐败中的救我，那救我就由于私欲的引诱而腐化了。你们的心思意念要更新，要穿上新我，这新我是照着上帝的形象造的，表现在真理所产生的真节上。对，献诗，请松年团契。今天要唱的诗歌是弯杯秋瓜来俄勒，献诗完请真牧师正道。我
现在就请大家平安。感谢神，让我们今天在今天的早上，我们再次聚集，一起来敬拜赞美我们的神。特别感谢我们的松年团契，我们的教会的长辈们他们所带出来非常美好赞美的诗歌，也让我们可以一同在他们的生命当中，我们也可以学习从年轻到年老，拢游玩唱歌而乐上帝从年轻到年老，我们都不断的唱歌赞美我们的这位上帝。愿神赐福在我们教会的长辈当中，让神的平安、神的喜乐时常与你们每一个人同在。也愿上帝保守你们的身心灵，在年老的时候，每天都有上帝美好的带领。在我们开始分享上帝的话语之前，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向你献上感谢，感谢你让我们在不同的时代当中，我们都可以唱出对你赞美欢庆的诗歌，因为你是昔在今在永在的神，你是永远不改变的神。你让我们在每一个时代当中都可以见证到你美好的名，见证到你的恩典。神啊，让我们在今天早上的礼拜当中，我们也再次可以见证你美好的作为，看见你美好的带领。愿神你透过你的话语再一次开启我们属灵的眼睛，让我们了解圣经当中话语的奥秘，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灵命的帮助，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灵命的鼓励。愿神你带领我们，让我们在这段时间当中，我们也可以专心注目在你的身上，专心来聆听你的话语，并且思考如何回应你那美好的恩典。愿神你带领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今天早上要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上帝的话语，是在以弗所书的第4章第20到第24节。那这段的经文不是很长，而且这段的经文可能对多数人来讲也不陌生。但这段的经文，今天我们要一起透过这段的经文，我们要一起来分享在我们信仰的生活，在我们灵命的生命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就是帮助我们重新去思考，我们在认识这个信仰，在建立这个信仰的根基，我们要如何可以一起来学习。所以在前阵子跟大家一起在主日的时候，我们分享就是一起来做礼拜的整个系列，带领我们可以更多的去认识我们每一次的参与聚会，我们每一次的聚集重要的目的是什么，每一个礼拜的程序它背后所代表的意义是什么，以及对我们的帮助是什么。但从这个礼拜开始，要跟大家分享另外一个新的系列，就是信仰的根基系列。我想在我们的教会也即将要迈入50周年的这个时刻，我们回首过去，上帝在我们的教会有非常多美好的恩典，也让我们见证到上帝很奇妙的作为。从教会开始的第1年，到我们剩下在2个多月，我们要进到第50年。这每一年、每个月、每一天当中，都有上帝奇妙美好的作为，让我们的教会从一开始的无，到现在可以建立到现在的一个信仰的一个团体。所以这一步一步，我们也看见上帝在带领我们的教会，带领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一起经历到他的作为。但是我们知道，教会从第1年到第50年，一定要一直持续这么久，甚至我们说在下一个50年，
一定要有非常稳固的根基，一定要有非常稳固而且是不动摇的根基，才有办法继续的走下去，才有办法继续的去见证上帝美好的作为。所以在我们要即将迈入50周年，不仅仅是教会越走一年一年继续往前走，更盼望我们每一个在富强教会的弟兄姐妹，我们信仰的根基，我们信仰的生命，也是一步一步的往前走。而在要往前走，一定要走得稳，一定要走得踏实。所以重要的是我们生命的根基，特别是信仰的根基，有没有站得稳，有没有在信仰的经历当中真的有所得着，有所得着改变。所以接下来会有几次的在信息的分享当中，要一起来分享这个系列。所以第一个要跟大家一起分享的系列是生命的更新。我想，更新是我们在信仰成长开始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更新是我们在信仰成长非常重要的一个开始。我想，当我们相信耶稣，加入到一间教会当中，或我们参与牧区小组的聚会，我们不是要加入一个宗教的团体，我们不是要加入到一个社团当中，或者是来到这个地方只是要寻求安慰或者是一个舒适圈而已。重要的是，我们是要进入到一个新的生命，进入到一个新的由新生命建立的群体当中。我们一起读的这段经文，保罗提醒我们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他告诉我们，真正的信仰不是在于外在的道德规范，或在于外在的一个宗教的团体。重要的是我们内在生命的态度，我们如何在人生的过程当中，在人生的每一个脚步，我们如何用信仰去回应所遭遇到的每一件事情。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不是来一个宗教团体，或是来一个某个组织，或是来某一个社团，而是每一次我们来到这个信仰的群体当中，是要带领我们进到一个新的生命里面。而且认识相信耶稣，也不是在原本旧的我好像就贴到一个标签，叫做我是基督徒，好像在身上贴了一个标签，叫我是基督徒，而是从生命的根本、生命的内心当中重新被转化、重新被改造、重新被更新，而进入到一个完全全新的开始。而且生命的更新也不是只说某一次情感的冲动，不是说某一次的感动，或者是只放在某一次的经历，或者是觉得我好像达成了某些信仰的里程碑，我受洗了，我会做什么样的服事了，我会参与什么样的事情了，那叫做生命的更新，而是一生都要经历的信仰的过程。生命的更新绝对不是只是一个冲动，绝对不会只是一个单纯的一个情感上的一个触动而已，而是你一生当中你都要不断去经历这些事情，你都要不断的去更新改变你对神的认识，你都要不断的去重新去经验到上帝在你生命当中美好的作为。所以今天要透过这段的经文，我们一起来学习，也一起来思考，在整个我们信仰建造的过程很重要。第一点，要先让我们一起来思考，是在于我们每一个人生命当中的更新。刚刚说到，有些人认为认识耶稣就是我变成一个基督徒了，我变成一个基督徒了，然后我都来教会，我很按时来做礼拜，我很按时来参与服事，我很按时来祷告，我很按时读经。但是有时候那只是在你的身上贴了一个标签，让你知道说我是基督徒，我有来聚会，我有来服事，我有来做什么事情。但是重要的不是外在被看到做了什么，重要的是你内心当中如何回应你所经历到的事情。所以我们今天透过这段的经文，我们有3件事情我们可以一起来思考跟学习。第一件事情在腓立比书第4章20到21节，让我们可以学习一件事情，就是
学习基督，让我们活在真理成为我们生命当中的方向。第一件事情，让我们可以一起学习的，让我们可以一起来思考的，就是让我们学习基督，让我们可以活在真理，成为生命当中的方向。以弗所书第4章20到21节，我们再次看这个经文。他说：“但是你们从基督所学的却不是这样，你们无疑听过他的事，做了他的门徒，学到在耶稣里才有的真理。”保罗在以弗所书这段经文，你如果有机会往前看，他也说到以弗所的教会的人虽然认识了耶稣，认识了这个信仰，但他们的行事为人仍然跟他们所听的、他们所领受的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保罗在这里说：“你们无疑听过他的事，做了他的门徒。”但是重要的是，真正的真理，真正该行的是在耶稣基督里面的。从基督所学，指的不是宗教的知识，不是宗教的知识，不是说我圣经懂了很多，我知道那个圣经怎么写，我知道上帝的教导是什么，我知道那个神学理论是什么，不是指宗教的知识，而是跟上帝有没有建立好的关系，有没有真的去跟随他的教导。有些人认为我懂很多，圣经我读了好几遍，那个属灵书籍我读了好几本。但重要的不是只有知识，这些很重要，这些非常重要。读经、祷告、阅读属灵的书籍，帮助我们的生命有一些不一样的领受。但是如果只是把它停留在你脑海中的知识，如果只是放在你认识而已，那会是一件非常可惜的事情。信仰的学习跟认识是必须要不仅持续的聆听领受，你也必须要有回应，你也必须要有一个回应的行动。如果这些所谓的真理只停留在你头脑里面，变成知识而已，只是变成你头脑知道圣经这么说，属灵的书籍这么教导我，这个宗教的规范是长这样子，那只是知道，但其实不知道。你只是知道有这个道理，你只是知道有这么说，但是你其实根本不知这个道到底要你怎么做。其实你根本不知这个道要怎么样可以回应，因为你只是放在脑海，你知道。但其实很多时候我们是不知道的，很多时候我们是不知道要如何回应的，甚至我们把这些道理，我们就觉得因着有这些我就非常的了不起，我已经懂了很多了，这样就足够了。听到、学到、实践，这是建立信仰非常重要的环节，不是只有听、学、看而已，还要实践。耶稣在呼召他的门徒，从来不告诉他的门徒：“你就听我说的哦，你就看看我做什么。”耶稣都把他的门徒打发出去，耶稣都把他的门徒派出去，让他们真的实践，让他们真的去做，让他们把所听见的不是只有放在头脑里面，让他们所听见的不是只有放在自己的感动里面，而是把他们所做的、所用的，真的实践出来，把那个真理是变成生命的方向，把那个真理成为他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一个部分。所以在雅各书第1章第22节也这么说：“但是你们不要欺骗自己，以为只要听到就够了。相反的，你们必须行道。”雅各书的作者这样告诉我们：不要欺骗自己，以为只要听到就够了。相反的，你们必须要行道。生命的更新很重要，第一步是不是只有听，不是只有领受，不是只有自己有感动，自己觉得这样就很足够，而是你必须要透过你回应，透过你实践，透过你真实的把你所领受的回应出来，你才可以知道所谓的真理如何在你的生命当中来运行，你才有办法在你的生命当中去经历到上帝的话语在你的内心所带来的改变以及更新的力量，不是只有放在脑海当中，不是只有放在知识当中，
而是学习不断的去想我如何回应这些事情。第二件事情，我们透过这段的经文，也让我们可以一起思考。保罗在以弗所书也这样子告诉他们，要脱下在生活当中腐败的旧我，那个旧我是由于私欲诱惑而腐化了的。所以第二件事让我们可以学习，就是脱去旧我，真实的悔改才成为生命成长的途径。真实的悔改才成为生命成长的途径。你们要脱下那一向使你们生活在腐败中的旧我，那旧我是由于私欲的诱惑而腐化了的。旧人的生命，它代表是一种自我中心，代表的是一种被自己的欲望、被自己的私心所引导的思想模式。旧人的生命代表说，都是所有的出发点都是在我自己的身上，所有的想法都是在于我想要做什么，我想要拥有什么，我想要得到什么。和合本翻译他说，这个旧人是因着私欲的迷惑渐渐变坏的。你从和合本翻译他翻另外一种的解释，他告诉我们，他是渐渐变坏的。有时候你可能觉得啊，这一点点小小的事情没有关系，但是和合本却说它是渐渐变坏的，一步一步不自觉的就落到了腐败当中，落到了那个诱惑跟试探当中。但保罗告诉我们，我们得着了这份美好的信仰，就使我们可以脱下那个腐败的旧我，不再让自我的中心、自我的诱惑去腐化了我们的生命。但我们要知道，所谓的更新，不是靠自己的意志力，不是靠自己的想法、靠自己的能力说啊，我要赢过这一切，我要靠自己的力量去改变，我要靠自己的方式去解决这一切。人的意志力是很薄弱的，人的意志力很常被击垮。我们常常都想说，我可以靠自己的能力、靠自己的意志力去解决很多事情，去面对很多的挑战，但往往会落入到一个失败的境况当中，甚至又回到一个救我的生命里面。更新不是靠自己的意志力，脱下那个腐败也不是靠自己的意志力、靠自己的能力，而是邀请上帝真的进到我们的生命里面，把那个旧的我交给上帝处理。把那个旧的生命交给上帝处理，让上帝来带领我们，真的去看见什么是更新的力量。脱去旧人，代表是我们的信仰的生活持续的悔改跟更新。相对的，刚刚说那个旧人的生活是慢慢的持续的腐化，但是相对的，脱去旧人，邀请神到你的生命当中，成为你生命根基的时候，那个也是持续不断，慢慢的让你可以去更新，慢慢的重新去回想生命当中所需要改变的，愿意丢弃掉老我的生命，愿意丢弃掉过去的价值的观念。真实的悔改跟更新，不是伪装修饰而已。他们就觉得啊，没关系，我就没有人看见，啊，就反正我现在是个基督徒了，我外表看起来是个基督徒，那别人觉得我就是个很好的基督徒，别人就觉得哇，你接受这个信仰的话，好棒好棒。但实际上有时候是伪装修饰出来的，你的内心没有一个真实的一个改变跟改，仍然还在过去的生活当中。很多时候我们会觉得，为什么那么多生命的问题没办法解决？为什么有那么多过去的一些束缚人在生命当中？因为我们仍然用旧的观念、旧的想法去看问题，我们没有将一个悔改新的生命、新的一个看见去面对旧的问题。我们还是用旧的想法、旧的人在看旧的问题，以至于不停的在那个问题当中打转。也不是只有懊悔，觉得啊，怎么会这样子？啊，我下次不要了，而是回转到神的面前，跟神说：神啊，求你帮助我，让我真的把那个旧我可以脱下来，把那个自我的观念、自我的中心、自我的私欲，
自我的想法放下来，不再是伪装，不再是装饰，而是真实的来到你的面前。信仰的生活不是只有看见我而已，信仰的生活不是只有看见我自己的问题、自己的状况，看到旧的我。我们的信心、我们的盼望是有内容、是有对象的。我们若只是一直在那个最旧的我当中打转，只在自我批判啊，我是旧的我啊，那个我现在是基督徒，但是那问题没关系。如果只是这样的信仰是原地打转，这样只是宗教而已。我们永远停留在旧的问题当中，停留在旧的观念当中。我们一直在想我自己可以怎么解决，我自己可以怎么样去面对这些事情。这样的信仰只是在原地打转，这样只是一个宗教而已。我们的信仰生活不是只有我，不是只有看见我。我们的信心、我们的盼望是有内容的，是有一个真实的对象。对我们来讲，真实的福音脱下那个旧人，重要是联合，就是我们等下第3点要讲的，穿上那个新衣。真正的福音是联合，穿上新衣代表那个衣服原本不是你的，你是被穿上的。那个真正的福音是联合，不是只有相信，要清楚知道旧的我，要知道真的生命可以被更新改变，是只有耶稣能够解决的。是只有耶稣能够解决这一切的事情。罗马书第6章第6节也同样是保罗所写的，他说：“我们知道，我们的旧我已经跟基督同钉十字架，为的是要摧毁罪性的自我，使我们不再做罪的奴仆。我们的旧我已经跟基督同钉十字架。”为的是要摧毁罪性的自我，使我们不再做罪的奴仆。旧的我、旧的生命，已经跟基督同钉十字架了，不再是靠着自己的能力，不再是靠着自己的方式解决，而是靠着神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不断的更新改变，不断的持续，好使我们旧的我完全的被丢弃，完全的被放下，让我们的生命有一个新的开始。所以第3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穿上新我，让我们改变一个心智，成为上帝的儿女。穿上新我，让我们可以改变心智，成为上帝的儿女。以弗所书第4章23到第24节，保罗接着这么说：你们的心思意念要更新，要穿上新我。这新我是照着上帝的形象造的，表现在真理所产生的正义和圣洁上。保罗说：你们的心思意念要更新，要穿上新我。有的版本翻的是新人，这个新的我是照着上帝的形象所创造的，表现在真理所产生正义和圣洁。心思意念要更新，表示我们的思想的转化，我们内心的转变，是我们生命改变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信仰的成长不是一直重复的宗教的行为，不是一直重复礼拜的行为，重复的好像觉得理所当然的事情，觉得这样就是叫做生命的改变，这样就叫做有所领受，这样子就是跟主有美好亲近的时间。信仰的成长不是只有重复这种所谓的宗教的行为，而是你的内心、你的思想有没有重新被调整、被更新？你的价值有没有重新被整理？过去我们可能还不那么完全认识神，或者你还没有认识神之前，我们过去在这个世界、在这个社会所给我们的价值观、所给我们的文化，都是从这个世俗的世界而来，都是可能从一些错误的想法而来。但是若我们认识了这个信仰，真的承认耶稣成为我们生命的救主，重要是我们内心有没有被更新，那个价值被重新的调整，还是仍然活在过去的价值，
过去的眼光，还是我们现在有一个新的眼光跟新的看见，是看见那个从耶稣而来，从耶稣的教导、耶稣的真理所让我们看见那个美好而且又是新的价值。保罗说，当一个人的生命内心被更新、被调整，内心回转，表现出爱、公义、圣洁的生命态度，内心充满着属神的真理，那是更新后最明显的证明。一开始我们说，生命需要被真理引导，真理成为我们生命的方向。当我们的生命真的是被真理所引导，真的被上帝的话语所更新的时候，我们的内心也才会反映出属神的真理，我们的生命也才真的会反映出充满从神而来的爱、公义、圣洁、怜悯、喜乐、平安。各种属神的真理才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不断的去流露出来，穿上新我，改变内心的心智，改变那个真的是从神而来的价值，才让我们成为一个上帝的儿女。新我代表是一种新的身份，代表我们是属神的儿女，代表我们要见证上帝的荣耀，代表我们因着这样子，我们可以去影响，也可以去祝福他人。新我代表是一种身份。我刚刚说那个新衣，穿上那个新的衣服，代表原本不是属于我们的，是我们被穿上了那个新衣，我们被重新有一个新的身份在我们的身上。因着有这样的一个新的身份在我们的身上，让我们可以属于神，让我们可以活出这样子美好的见证，让我们可以见证神的荣耀在我们身上的作为，让我们也可以去影响，可以去祝福其他的人。所以在我们信仰当中最重要的，我们生命的没有先被重新的调整，没有重新的被更新过。我们若没有一个新的眼光，重新看待这个信仰，我们认识耶稣对我们生命有什么样的影响？如果我们还是觉得我就是成为一个基督徒了，我就来参加聚会，我就是来参加礼拜，我就是来参与服事，这样就足够了。如果只是一直在重复这样子的行为，我想对我们的生命，特别对属灵的生命没有太大的帮助，对我们的信仰的生活不会有太大的成长。如果我们真的重新的更新我们的内心，说是神啊，我有一个新的身份，我有一个新的看见，在我的生命当中，我决定要重新的去看待我的生命，这样子我们才有办法在我们信仰当中继续一步一步站得稳，才有办法一步一步继续的接下来往前走下去，我们才有真的办法体会到所谓上帝的大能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所带下来的更新是什么。所以保罗在哥林多后书第5章17节，他也这么说，他说无论谁一旦有了基督的生命，就是新造的人，旧的已经过去，新的已经来临。保罗在哥林多后书5章17节说，无论是谁一旦有了基督的生命，就是新造的人，旧的已经过去，新的已经来临了。愿上帝赐福我们每一个富强教会的弟兄姐妹。特别一开始说我们要迎接教会的50周年，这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情。我们不知道我们一生当中有机会可以见证到一间教会50年，或者是有这么非常特别的一个年份。但是刚刚说，在我们教会从一开始从无到有，一步一步，上帝为我们打下美好的根基，一直到50年。但同样回头来重新再次思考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不论你信主多久，不论你认识这个信仰多久，都盼望我们也把我们信仰的根基真的是扎得非常的稳固，让我们的生命因着认识神得着一个新的更新，让我们的生命因着认识神有一个新的开始，
让我们信仰的脚步一步一步站得稳，信仰的脚步一步一步踏得稳，继续向前，见证上帝在我们每一个人生命当中的美好的作为。愿上帝赐福我们每一个人。这时候我们要在讲道结束，这个礼拜我们也有特别有预备医治祷告的时间。等一下我们要先一起来唱一首医治祷告的诗歌。我们唱完一次之后，牧师要邀请，如果你有特别需要别人为你服侍的弟兄姐妹，你就可以站到台前，我们的服侍同工会来为你来祷告，求神来赐福大家，也在祷告当中，我们去领受到上帝的作为，领受到上帝的大能。我们一起来唱这首医治祷告的诗歌。我们唱一次之后，我们就邀请有需要祷告的弟兄姐妹，我们可以站到台前，预备来祷告。我们一起从头来唱。压伤的芦苇它不折断，将残的蜡烛它不吹熄，一生的年岁在他手里，平安喜乐都陪伴我，平安喜乐都陪伴我，医治我必得痊愈。万军之耶和华，全能的主，医治我必得痊愈。如鹰展翅上腾，奔跑走再一次从头来唱，天路。请有需要被服侍的弟兄姐妹，你可以勇敢走到台前。压伤的芦苇它不折断，将残的蜡烛它不吹熄。我们请服侍的同工可以来预备。一生的年岁在他手里。我们邀请有需要来被服侍的弟兄姐妹，可以勇敢的走到台前，服侍的同工，然后会来为你来祷告。平安喜乐都陪伴我，医治我必得痊愈。万军之耶和华，全能的主，医治我必得痊愈。如鹰展翅上腾，奔跑走天路。这时候邀请我们站在台前的服侍同工，我们为了台前需要弟兄姐妹一起来为他祷告。我也请坐在台下的弟兄姐妹，你也可以举起你的手，我们一起也为前面站在台前的服侍同工以及需要弟兄姐妹，我们一起为他们守望祷告，求神带领他们，也求神帮助他们。我们一起举起我们的手，也为了前面的弟兄姐妹，我们一起开口来为他们祷告。谢谢你是在我们的同在当中，主感谢你是在我们的同在，谢谢你是帮助我们是在我们的同在当中，谢谢你是在我们的同在，谢谢你是帮助我们是主，我们是在我们的同在，我们看顾我们是在我们的同在，主我们谢谢你，主我们看顾我们，帮助我们，主我们谢谢你是在我们的同在当中，谢谢你是，如果你是在我们的同在，谢谢你是帮助我们。
我们再一起同声来唱这首歌的副歌，医治我，我必得痊愈。我们再来唱这首歌的副歌，也来成为我们的祷告以及宣告。医治我，我必得痊愈。万军之耶和华，全能的主，医治我，我必得痊愈。如鹰展翅上腾，奔跑走天路。亲爱的父神，我们再次来到你的面前。神啊，求你带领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是来自于你，我们知道我们人生的脚步也都是你在掌握。神啊，因为你是我们的大牧者，你是我们一生的引导者。神啊，愿你带领我们，特别在我们遇见难处的时候，主你与我们同在。主要因为你必不撇弃我们，你也不放下我们，你是永远与我们同在、以马内利的神。神啊，站在你面前有许多的弟兄姐妹，他们的生命有许多需要被恢复的地方。主啊，愿你医治他们的伤痛。主啊，你带领他们去突破一切的困难。主啊，你让他们的身心灵得着恢复，让他们在每一天的生活当中经历到你的恩典，经历到你美好的作为。主啊，求你让这些弟兄姐妹有一个属灵的眼光，让他们看见你就是那位行神迹的神。主啊，让他们看见你要在他们生命当中所行一切奇妙美好的事。主啊，让他们有信心，全心的来倚靠你，因为你是他们的避难所，你是他们的山寨，是他们的盾牌，是他们随时的帮助。神啊，求你用你的双手来怀抱着他们，也来用你的双手牵引着他们。当他们处在难过低谷的时候，主啊，你就来安慰他们。主啊，你就来重新给他们力量，让他们的哀伤变为喜乐，他们的失望重新找到盼望，让他们在那个失去力量的时候，重新得着从你属天来的力量。主啊，也帮助我们教会当中的每一个弟兄姐妹，或许有人没有站到台前，但主你知道每一个人内心真实的需要以及渴望。主啊，愿主你照着你的心意，照着你的旨意来成就每一个人他们内心当中的需要。主啊，愿你的心意，愿你的旨意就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让我们可以看见，也让我们可以知道你的美好作为。愿神你带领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让我们经历你更多，让我们看见你的作为更多，也让我们在每一次经历你的时候，我们的生命就得着更新突破。愿神你带领我们的弟兄姐妹，也带领我们的教会，献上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们。我们一起拍手感谢神，哈利路亚。请我们预备心，一起来奉献。
请起立，我们一起来唱《一生爱你》。会有请坐，请收年思源会长报告收年事工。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上年主日，我伫遮代表上年来报告，伫1月份到10月份我的聚会内容。首先，感谢咱敬听的牧师，各位的长辈兄姐，大家关心。感谢主，伫今仔日的主日，互阮阁有机会伫主的面前来服侍。伫遮我来报告，大家对上年长辈的疼惜，感谢大家对阮的关心甲奉献。伫事工的计划顺利来进行，阮每3个月拢有开委员会事工来检讨，安排聚会内容符合阮上年长辈的需要。阮有周间，好，我们有周间的读书会，有福音茶会。在每周六在3楼有聚会，我们的主题不变，话题轻松有内容。第1周我们有多元化的影片欣赏，第2周有信息的分享，就是被上帝触摸到感动的分享。第3周，我们有健康讲座，我们有邀请4医，还有新楼医院的医师来为我们松年长辈来身心灵的医治。第4周，我们有灵命的造就，感谢多位的牧师来分享。在每一年有春秋一日游，欢迎我们富强教会长辈还没有进入我们松年的长辈们，欢迎你们！真的感谢主，在112年的9月，我们有推动松年超箴言诗篇的事工，在114年总共印了2200本，然后分发各12间的教会
抄写，有完成30本的有12个人，最高年层他的字不是很了解，可是神感动他动笔，然后来完成，就是87岁的长辈。主啊，我感谢，我赞美你，在我们松年这样的日子，我就鼓励他们，常常祷告、赞美、读经、抄真言，成为将来穿戴细麻衣，在神的面前等候。主啊，谢谢你，谢谢我美好的耶稣。欢迎大家长辈来我们松联最温暖的大家庭，祝福大家有平安喜乐，谢谢。今天是松年主日，但是第2堂好像是青年主日。不过我们谢谢我们的医师员会长他美好的报告哈，他的国语好不好听？拍手一下。那虽然第2堂我们的松年的人数比较少，不过他们刚刚已经在这边献诗了哈，因为他们献2堂所以先离开。那今年呢，我们的敬老有一点稍微改良，感觉不错。就是说，我们会邀请我们在场的长辈，70岁以上的长辈站起来，那我们派代表来颁发敬老礼金。今天呢，我们要请我们现在场70岁、70岁以上的长辈，请你站起来好吗？站起来，我们准备要现场发，对不对？等一下同工要现场发哈。那我们要2个代表，就是我们的马承生教授。马教授，还有我们的李碧雪教授来到前面来，还有我们长老代表来颁发这一个敬老礼金。那其他同工现场的，我们如果有已经发好的就不用或是等下去领哦哈。来，我们请2个代表来。长辈请坐，长辈请坐。因为刚刚以为是要现场发给大家，可能还是要到楼下去领，对不对？好，抱歉，我们现场的有的是来宾的，不在名单的也没问题，就是我们有送一个小礼物咱有名，比如咱秋美姐，秋美姐足久看到你，拍一下，甲鼓励一下。秋美姐78岁咱等下咧楼骹，少年还阁少年咧，咱有90几岁呢，所以等下来楼骹把咱的接书领说你说你几岁，他就会找到你的名单，发给你一个小礼物祝福我们每位长辈平安健康吃饱鸡我们今年我们的富强教会敬老名单已经超过150个了，如果加上有的外出没有在的，加名单就166个。看起来人很多因为我们今年我们台湾已经进入超高龄的社会了，就是说25%、1/4是70岁以上的，65岁基本上我们台湾这个趋势会越来越明显。那换句话说，我们国家要有很好的福利，有很好的安养照顾，所以你看有什么2.0、3.0，就是为了要好好的照顾这一群我们曾经在年轻的时候为我们台湾的经济啦各样方面贡献心力的，他们现在安静下来休养，我们希望国家有更多的力量所以有时候国家的 GDP 虽然不一定在每一个个人的赚的红薪水上面，但是如果国家经济发展好，它的那个整个国家的盈余多，我们就可以在
健保啦，我们在敬老方面可以很好的发挥。我们也为我们的国家祷告，也为我们的敬老这些长辈来祷告。咱等下礼拜三一楼来甲接书领如果不在名单里面的，你也给我们的长老报告说我不在名单，表示你不是现在是富强教会的会友也没有长期在这边聚会，所以才没有你的名单。但是没问题，如果是你70岁以上，给我们同工讲一下，我们会也是发一个小礼物给你边可以去好。那牧师在做第二个报告，就是要介绍我们11月2号要选长职的同工我叫他名字，你们到前面来，让我们认识你一下。第一个部分就是长老，大家比较熟悉，因为他们已经服侍很久了但是名义上我们现在要做报告。我们来看周报里面的第4页我们的长老候选名单1号是我们的王卫鹏长老，拍手。卫鹏长老大家都认识了卫鹏长老前天才刚好过60岁生日恭喜他恭喜他虽然还是60岁，还是算年轻，还不能领老人金，但是在我们的教会长职算是已经资深了，因为他服侍很久了我们祝福他。第2位是邱仪执事，他今天外出了，下个礼拜再介绍。第3位是胡泽荣执事，要候选长老，在这边哇，很有活力胡泽荣长老。第4位是李宗杰执事。好，感谢主，4位都是优秀的同工，但是因为我们教会的规矩制度要选2位，从这4位当中选出2位来服侍未来4年的任期。那现在呢，要介绍执事要更慎重，因为有的执事可能在第2堂礼拜比较熟，第1堂不熟，所以要请他们到前面来为大家做介绍第一组就是40岁以下的执事候选人有的可能要先离开下个礼拜再补报告1号建委候选人好像先有事情先离开了。好，那前面这7位是40岁以下或是含40岁。2号是金晋吉弟兄来到前面来站一下。第3号是洪佩仪姐妹来站一下第4位是吕文文。第5位是林继平。第6位是许立传。第7位是张叶琪。好，有一个邀请你们稍微认识他们一下看照片看人他们这一些都是我们小会征询，而且觉得他们很适合成为执事来服侍主他们个别有的是在小组里面服侍，有的是敬拜团服侍，有的是在主日学里面服侍都是很优秀的同工，尤其是40岁以下更不简单我们教会刚刚我们不是讲70岁以上的有150几个吗？那不能没有年轻人所以他们这一群等于是新生代的新生代要有新生代来支持所以这7位40岁以下的，我们有一个特别的优惠，就是我们在11月2号要选出7位执事，我们希望至少有1位更多也没问题，至少有1位是被保障能够被选上让我们教会的长职呢年轻化如果更多当然是更好，不过都同样优秀。第2组你们请站着原来的地方。第2组我们要介绍就是刚好40岁，但是也很年轻了。对照牧师来讲对照我们的长辈来讲，都是年轻的同工。11号韩启志弟兄，韩启志小组长来介绍一下韩启志。12号是陈素文姐妹13号是黄小蜜姐妹，14号李宗杰执事，他两个候选资格15号是胡泽龙执事，16号陈前和弟兄，17号王俊仁执事
感谢主哇，都很优秀，很精英。大家一起喊3声松，加油加油，好不好？预备来，加油！啊，第二组哈，你们看都很年轻，对不对？只是差40岁门槛而已啦，哈。啊，有的40几岁比30几岁还健康哎，还年轻哎哈。那我们这一群40岁以上的，有好几位已经有执事资格了，比如说我们的王俊仁执事，我们的钟杰执事，我们的泽荣执事，还有包括我们刚刚第一组的岳奇执事，他们都已经有执事资历了，所以是当然的候选人。不过我们14位都是一视同仁，我们开始祷告。那名单看一下，他们从这14位当中选出7位，那另外7位不是没有事哦，他们都在平常的事工当中去服事主了哈，在各团队、各小组里面。那我们为什么要选执事呢？因为服事团队一大堆服事同工了因为执事是按照我们长老教会的体制，长老教会就是你必须要有执事的资格，以后才能选长老，对不对？那像我们胡新昌长老，他70岁还很年轻但是照规定他不能再选了，因为他要退休了，一定要有新的补上来，对不对？所以期待我们新生代有新生代的作风，新生代的阳光跟这个风格，那也能够吸引同辈的年轻人加入服事，所以他们是一个示范的作用，或是一个领导的作用，那就邀请新的一代的人一起来服事主。那老的，包括牧师也要退休啦，即使你服事在不同岗位，但是年轻一辈一起来服事。我们再次用热烈掌声给他们鼓励一下，谢谢，请回座，谢谢哈。我们欢迎今天有一位新朋友来我们当中，是我们的刘淑慧姐妹。淑慧姐妹在哪边？欢迎你起来，欢迎你。我们有同工送一个小礼物做纪念哈。刘淑慧姐妹，她住在东宁路东宁路很近的欢迎你欢迎你，请坐。那等一下看哲豪执事有没有什么重点报告？牧师也先做1-2个补充等一下再唱念经句就可以好，牧师做1-2个补充。刚刚不是有选举吗？选举呢有几项事情要请大家帮忙第一个就是我们请小组长还有团契会长在这2周当中，特别是在下个礼拜以前，个别邀请我们这一群会友，那一天一定是在那天比较早所以要在11月2号的早上8点40就要来参加礼拜啦。即使你稍微睡晚一点也至少要来参加选举对不对因为当天只有1堂礼拜。不过因为我们有选举的过程比较久一点，我们那一天会准备便当啦所以如果有同工说抱歉那一天要外出或要去探亲有任务不能来，你请跟你小组长主动好不好？不用说你没有问我就不讲，主动跟小组长讲说对不起那一天我不在所以要请假。那我们统计名单才能够确定那一天的人数能够到达晨会的人数第二点就是我们呢为了让选举更加的有效率，我们去年办得不错，就是说因为第一次执事选举有7位对不对如果250位来到教会或是300你选7个，一共有几个选项呢？3、7、21 2000多个选项，对不对？我选7个嘛300个就是2100我还要练2001个名字，我们的长子都要练到烧声所以我们去年改成第一次选举的时候，所有的同工有监票人员到3楼去，马上分6组开票，那等于是变成1/6的时间的，然后马上把结果拿到楼上公告。如果还是没有超过一半，7位，如果只选出3位，还有4位，那可能第2次也要做分组，这样时间就比较快，对不对？那我们在11月2号那一天，我们会请荣佑长老简单给我们解说为什么有分2组，一组是40岁以下，一组是普通正常的年龄，那要怎么勾选可以大家很顺利把它选出来这个是一个小小的技术上的问题而已啦那请大家预备心当天能够出席如果真的不行，我们请假第二个报告就是我们的小组
献福小组已经进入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期了，有的举行了好几个礼拜了。那我们有个很重要的，我们就是要举行一个福音主日啊，我们请同工把那个福音主日的投影片啊拿出那个海报哈。那下个礼拜我们举行福音主日，也是2堂，所以有正常时间来参加。那主题是超出想象的恩典哈，超出想象的恩典。那这个恩典呢，就是由我们的潘志豪牧师要来做主讲。我们看一下他的照片，这是他跟师母的照片哈。我们看到穿的衣服是什么样的风格啊？是哪一个族群的风格？我们这边在座我们不知道有没有，是客家的衣服哈，因为他师母是美浓的客家人，他们曾经在美浓牧会现在在更生团契，更生团契就是专门在关心监狱的福音事工的哈，因为潘志豪牧师他这方面很有恩赐，所以他要在我们当中来做宣讲，来做见证。那我们期待不只是我们现有的会友啦，我们现有会友得知意力是很好，但是如果能够邀请我们的 base 的我们的福音朋友，还有包括我们的好朋友说，今天有一个要非常重要的见证故事，要不要来听？你当成你的接待来宾，邀请他们过来，这样我们的福音主日才那个意义会更大所以请大家互相来邀请哈最后一个就是我们有羽球联谊赛，我们呢要在11月16号举办教会内的羽球联谊赛。那我们按照那个简章，我们在1楼有简章或是这个图卡里面，不知道有没有 QR code 没有那可能我们要看用小组的名义来报名。那前2次我们举办排球赛，还有篮球赛，哇，非常的热闹。那我们长老发现一个很棒的现象，就是平常比如我们在教会服事来台上的，都要已经被筛选过，或是曾经你在团队里面才能出来服事。但是一上场打球哇，一大堆年轻人都出来了，哇，一个一个很帅，又很高，弹跳很厉害。我们会发现很多棒的人才，我们教会的年轻人真的太棒了。所以办这个活动哇，不只是为了得那个奖真的是年轻人发挥出来。所以前2次在大太阳下，这一次要凉爽一点，要进去羽毛球馆有冷气的所以请记得多报名不过这次好像要有球具啦所以羽毛球拍请大家赶快藏在柜子里面的赶快拿出来要修理一下。那个线如果久了会松掉赶快整理一下多练习，因为挥拍的动作很容易这个肩膀手腕一定要热身过请大家踊跃的报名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有一个为50禧年的奉献因为我们现在教会推动了我们的地下室还有1、2楼的整修，那这个等于是配合50禧年做一个献礼啦。那其实这个也是我们教会已经10几年了做一个整修也能够焕然一新。那还有一个是软体的活动，刚刚比如说像羽毛球赛这个也是活动这个我们的讲习会都是活动这些是需要经费，我们希望大家踊跃参与也许在未来1年内，我们用约定的固定为50禧年奉献用这个红色的特制的奉献袋，或是用这个我们自己平常在用的约定奉献都可以做奉献希望大家有一个美好的服事，我们教会事工更加的得神的恩典那我们的会友名单我们还是没有印纸面的，因为这样会比较浪费，我们就用那个电子档我们传给各小组你们自己看这些名单有没有在里面所以一个要补充报告的是周报里面没有就是我们去年前年都有一起写诗篇，抄写诗篇，抄写箴言。那今年刚刚我看到公报，准备今年要抄写路加福音，那鼓励更多人来参加，因为路加福音刚好把路加福音耶稣的故事整理一遍，抄写一遍，灵修一遍听说他们在12月中旬就要截止了，所以等于下个礼拜我们希望能够先买一些过来请大家预备心来参与那我们自己教会可以慢一点再收稿，但是如果要参加
公报社他们的一个甄选名单，我们希望能在12月左右把它写完哈。有预备心的，可能要先缴一点点费用了哈。如果你写完了、完成了，我们就把费用退给你，等于是送你那本抄写的书哈。这一点我们请预备心哦，下个礼拜所以等一下我们楼下有领我们的长辈的敬老金，还有我们看到新昌长老他们哲豪执事他种了非常棒的有机健康的那个地瓜叶。完了吗？结束了不然先登记下一次有要的话登记一下哈，已经卖光了第一堂的比较优惠一点。好我们请哲豪执事来帮我们带我们来读金句好，来读金句，谢谢。本月金句，请我们大家翻开周报最后一页，我们一起来念。你们这因信蒙神能力保守的人，必能得着所预备到末世要显示的。彼得前书1章5节。颂龙，请起立，同心来唱颂龙的诗歌。我的神，我的王啊！吟诗完，请牧师祝祷。我的神，我的王啊，我要遵从你的命，我要永远遵从你，我要天天遵从你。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扶持相通，常与我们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大家请坐，我们默祷，理会。